这个家伙怎么洗？教你怎么清洗羊绒衫。很多人洗羊绒衫容易缩水，容易让羊绒衫变形。其实羊绒清洗很简单，你只需要记住几个点就可以了哈。手洗，温水，洗发水洗，可以甩干，但是要平铺晾干就可以了哈。记住这几个点，你的羊绒衫可以穿很久很久。即便你的洗衣机有羊毛衫清洗模式，也千万别放进去啊，因为这个家伙不能进洗衣机，进去必变形，一次永久性损坏。